真的是你哎！嗨，台北果然很想红。你从东南亚嫁过来的？为爱从香港奔来台北。以为我认识的香港人来说，你好靓仔。干谁啊？不要乱来哦！我不是坏人啊。What did you guys do today? We went on a date. 阿姐，你印堂发黑哦。教你怎么改变命运。我每天在台北是穿梭，永远都在为别人跑，我都快忘了我自己是谁。You're a sad fish. I'm sorry. 我说磊哥。说再见，说了又能怎样？到底懂爱好像淡变，暗着爱着你。真的不能要求伤害你的人给你安慰。只要有爱，就会很强大。